总统蔡英文今天早上在府内接见来自纽西兰国会跨党派的友台小组访团，陪同出席的呢还有总统府秘书长林佳龙跟外交部长吴钊燮。只不过总统在介绍这两位官员的时候，似乎提前把他们接下来要任职的职位给提前曝光了。来听总统怎么说。我们今天一起会面的我们总统府林佳龙秘书长，也是我们下一任的外交部长，以及我们现任的外交部长，也是未来的国安会秘书长吴钊燮。纽西兰和台湾都是坚持自由人权的民主国家，在追求和平及繁荣的目标上更是不分党派。可以听到蔡总统在介绍总统府秘书长林佳龙的时候，还特别提到说他接下来就要接任外交部长。而至于讲到外交部长吴钊燮的时候，他总统也预告说他接下来即将接掌国安会秘书长一职。虽然说这两位的人士现在风声已经传得甚嚣尘上，但是接下来即将接任的赖政府其实还没有对外公布这两位的人事讯息，等于是还没有官方证实的前提之下，蔡总统就提前爆雷了。由此也可以看得出来，将来的赖政府在外交、在国安上的人事任命已经大致底定。